上来。拿出勇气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做到。来。爷，没事了，危急，快！危急！危急，危急，糟了，同学们下了车，车变轻了。危急，危急，危急。压力越来越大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们突破重力场极限，进入超维度空间了。你们看，不好了，发生原子瓦解了。我们的新树园也在瓦解。大蛮牛，海龟，别止住！猎物战队，永不放弃！危机，你要等着我！危机，西伯，拿地球文明太简单了！要去拿什么文明好呢，大哥？啊！你看这个，我看看这是什么。哦，这东西叫汽车呀，是地球上最多人用的交通工具。快把那东西拿出来。是的，大哥。大哥。看我文明枪的厉害。文明吸收启动。文明芯片完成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危急！别打到同学们了！吸收形态启动。
维基，我们回来了。嗯？我的飞船！就是你们！你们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搞坏我的飞船！新兽形态启动！新兽源损伤太大了，就算用尽最后的力气，我也要守护地球。你们这些宇宙海盗，毁了这么多星球还不罢手，居然还把魔爪伸向我最爱的地球，你听懂了？大哥小心啊！嗯，大哥，我们的任务不是打架呀，异空间开启。嗯，那是什么？大哥，大哥，快点！我酷狗向大人没时间跟你们几个计较。别想跑！青宝，青宝，青宝，青宝人呢？青宝，青宝，青宝去哪里了？青宝。你不是我宇宙的对手，放弃吧。我们是穿越虫洞，就是为了守护地球，星宝绝不放弃。金梦一来的正是时候。青宝，没见一段时间，你还是没怎么进步啊！不要小看了文明兽，哼，对我金风鹰来说只是小意思。这里，这里就是异空间。那几个都一样，无敌爆火轮。就凭你们还想打败我的汽车兽超级回旋。不行，我得想个办法。汽车的轮胎转动是因为引擎。我有办法了，星宝，抓住它的轮胎。什么？金风一，相信伟基，还不死心吗？金风一，你抓住另一个轮胎。往返方向了，用力！我懂了，伟基想增加引擎的负荷。松开，快松开，松开吧！看你们还能支持多久？好了，快挣脱他们！加速，给我加速，开启最高速！
还是不够，还需要更大的摩擦力。信号完成，文明就要消失了。邪不归，地球也沦陷。引擎损坏。大哥，现在怎么办呢？机会来了！好，一放弃，烈焰旋风口。你们等着瞧，我才刚开始呢。这是文明芯片。危机，你把它放到手表里。嗯。哇！手表能解码芯片，还原文明。太好了！快看，汽车回来了。看来新宝他们成功了。新宝，以前你们都是铁甲的，为什么现在变得肉嘟嘟的，这么可爱？哎呦，我们之前的机甲是为了适应地球环境，现在技术升级了，不需要机甲也能活动，这样行动起来就更方便了。这样啊。好了，应该可以了。这里是我在伟吉家开启了一个异次元空间，以后这里就是 V5 的基地。是仓鼠博士。 V5 战队有一个坏消息要告诉你们，大可星派出越来越多的宇宙海盗夺取文明，侵略速度远远超过了我们的评估，受害的星球不断增加。哼，这些文明海盗！大可星拿了这些文明有什么用处呢？星盘能将文明转化为能量，大可星想借由这些强大的能量达成统治宇宙的目标。不惜毁掉其他星球，太过分了吧！地球就是大可星的最后一个目标。就是他们，今天我们交过手了。威武战队，你们一定要阻止他们夺取文明，保护好地球。是，威武战队一定能完成任务。你说什么？任务失败还弄坏了飞船？地球的文明，不，整个宇宙的文明都是我的。